朋友们大家好，我们这一期说一说一本非常畅销的美国小说叫《杀死一只知更鸟》（To Kill a Mockingbird）。这一期视频的目的呢，主要是讲清 Chapter One 里面的一些主要人物的互相之间的关系，捋清这些关系以后呢，再去看这个书就会清晰明了很多。我们直接看一下 Chapter One Chapter One 出场的第一个人物呢是主人公他哥。叫 My Brother Jim， 我把主人公放在最中间好了。现在暂时你还不知道这个主人公叫什么名字，所以我们暂时先把它称作是 Me 然后我们第一个出场的人物，既然是他哥，我们就搁在边上吧。他哥现在叫 Jim。我们跳一个龙套人物叫 Andrew Jackson， 然后直接来到这么一个人叫 Simon Finch。暂时呢看到这个 Simon Finch 的时候，书里还没有说他是谁所以我们暂时先把他给写到这一块小说开端是这样的就说他这主人公和他哥在争论这个他哥当时骨折的时候是什么原因导致他骨折的，然后他俩就开始争不明白的时候呢，他们就去问了他爹是怎么回事。大家看一下粉色的这个部分他说 We were far too old to settle an argument with a feast fight, so we consulted Atticus。 这里面 feast fight 表示他们就是当时已经岁数比较大了，可能已经是主人公应该是9岁的小女孩现在暂时还没说，但他就说现在已经太大了，不能打架了，所以他们就跑去问他爸他们去问这个 A 打头这哥们儿叫 Atticus， 然后后面下一句解释了这是他爹叫 Our Father 所以我们先把这个人物关系给他划清这个 Atticus 是他爸然后后面书里边咱们这样就是我读一段，然后给大家介绍一段背景是吧？然后碰到这个下一个人的时候，我们就详细说一说他每一个人物出场都会基本有一个情况介绍毕竟是这个书的 Chapter One我们看一下，下面是一段关于他们这一家的人的一个基本介绍说 Being Southerners, it was a source of shame to some members of the family that we had no recorded ancestors on either side of Battle of Hastings。好吧，这时候就说一下他们是南方人具体是哪个州呢？现在还没有说All we had was Simon Finch。那么我看到上下句关系，其实就是这一句告诉他们这个 Simon Finch 跟他们的关系，他们是一家子的，是吧？然后前头说到一个词叫 ancestor， 就是他的祖先。祖籍，那么可以看出这个 Simon Finch 应该是他们家的一个长辈。然后果然通过后面的阅读，他就说到这个 Simon Finch 是怎么来到他们现在这个家乡这个村里然后怎么去建立的他们这个家业。总之呢，下一页他说到 Simon Finch lived an impressive age and died rich， 然后他就是活到很老，然后呢死的时候呢也很有钱。好，总之呢，现在我们看出来这应该是他们的爷爷往上这是他爹既然这个 Simon Finch 是他们爷爷的话，那么他爹的话，这个 Atticus 其实他的 last name 就应该也是 Finch。那么这两个兄妹俩呢，其实也都是 Finch 的后代了，他们的 last name 就是他们的姓也都是 Finch好，我们继续往下去看小说然后再往后的话，其实文章就开始介绍他爸的一个情况有这么一句，他说 When my father was admitted to the bar, he returned to Macomb and began his practice。 这里面有几个单词，第一个是 bar， 学法律同学都知道 bar 是美国的这个你如果想当律师的话是要通过的一个必须通过的一个考试。然后他爹呢，当时这个书的年代其实出版的时候是1960年所以当时其实已经有了这个 bar 的这个考试然后他爸在过了这个 bar 以后呢，就回到他们家乡，他们家乡叫 Macomb， 是一个村然后后面是一段更详细的这个他爸呢关于这个他的这个律师工作的一些介绍好，然后再往下的话，其实就说到了这个 Atticus 他的兄弟，也就是他们的叔叔他说到了看一下这句For several years Thereafter, he invested his earning in his brother's education。就说他爸就是当律师以后挣钱以后呢，把他这个收入再投给他弟弟的教育叫 John Hale Finch was 10 years younger than my father。所以我们画一下好，所以这个是他们叔叔书里的话呢，就继续介绍一下他叔叔是干嘛的。他说他叔叔 chose to study medicine at a time when cotton was not worth growing, but after getting Uncle Jack started, Atticus derived a reasonable income from the law。然后总之就是因为他们应该都是住在乡下的所以当时种地是不太赚钱的。于是他叔叔就去学药了不是学医，但是学药所以我们简单去写一下这个他们几个的职业这个他们主人公他爸是律师然后这个 John Hale Finch 是 medicine， 应该是药师Simon Finch 总之呢
是一个很富有的，然后之前说过他买过几个奴隶，这里面说过他买过 slave， 然后 died rich 啊，具体职业没有说哈，基本上这是他们一家的，其实介绍的差不多了。再往后，其实就开始介绍这个整个的他们的这个 Maycomb 这个城，就是他们这个乡哈，这不是城。啊，我们看一下下一句，介绍他们的这个住的地方哈。We lived on the main residential street in town. Atticus, Jim, and I, plus Calpurnia, our cook. 啊，这里面就说到他们仨，这个他爸带上他们兄妹俩是住在他们家，在这个 main residential street， 就是他们那个城镇的那个主要的街道哈。然后这里面出现了另外一个跟他们一块住的一个人物，叫 Calpurnia， 是他们的 cook，cook 就是做饭的哈。好，所以他们是一块住在一起的哈。我们看一下关于他的一个描述哈。我画一个，我怎么画呢？我这么画吧，表示他们是重画，太难看了，我靠！他们是一家子哈，就是这个彩色的这个方块里的，他们是住在一个 household 里头，是吧？然后这 Calpurnia 是他们的厨子哈。我们看一下关于对于这个厨子的一个描写。Calpurnia was something else again. She was all angles and bones. 啊 ，angles and bones，angle 说的是角度 ，bones 是骨头，啊，应该是那种棱骨分明，啊。He was nearsighted. She squinted. Her hand was wide as a bed slab and twice as hard. 说他手特硬，啊，然后他有点近视。She was always ordering me out of the kitchen, asking me why I couldn't behave as well as Jim when she knew he was older. 啊，就说这个主人公没事就老喜欢进厨房，然后这个厨子呢就天天就说你出去。然后就说你为啥不能跟你哥一样，就稍微听话一点？但他明明知道，就是他哥比他岁数要大嘛，他哥应该也10几岁了哈。And calling me home when I wasn't ready to come， 然后经常叫他回家。像这些孩子，经常就是村里孩子，经常喜欢在外头玩嘛，啊，这个有点是半个管家和妈的性质哈。然后你很奇怪，为什么一直没说到他妈，是吧？果然下一页开始说 Our mother died when I was 2, so I never felt her absence。然后就说到这个主人公，就是兄妹俩，他妈是在他2岁的时候就死了，所以当时还不记事儿啊，他对他妈一点印象都没有，但他哥有啊。简单说了说，他哥有时候说会想他妈。好 ，When I was almost 6 and Jim was nearly 10, our summertime boundaries within calling distance of Calpurnia were Mrs. Henry Lafayette Dubas' house 2 doors to the north, and Radley Place 3 doors to the south。啊，这里面其实就开始说到他们的这个家，就是怎么说呢？就是他们这个 Maycomb 这个村的这个地理的构造了哈。我们在底下画吧，我们在底下画啊。好，比如说这个是他们家哈，这是 Finch， 这是 Finch 的家，就是主人公的家。然后刚才上一句就说到他们这个俩小孩兄妹俩，就是主人公的这个活动范围。啊，就是他们因为年纪还小嘛，就是大人不可能让他们跑得太远，所以说了2个人家哈，一个是 to the north， 我们看一下啊，他说 2 doors to the north of us， 就是他们活动范围是往北能走2个房子，是吧？然后往南能走3个房子，然后北边那个是 Henry Lafayette Dubas， 是吧？南边那个是 Radley Place。大概是这么一个构造，就他们是住在那个主要的街道上啊，主要街道我们拿什么色画呢？这是他们那个主街啊，然后他们的活动范围呢，可能这些没有这么宽哈，但活动范围就是他们只能是，就是从这儿到这儿这么一个范围，就是俩小孩只能在这个范围里边活动啊。然后在后面其实就是另外一个主要人物出场哈，叫 That was the summer Dio came to us。这里面 Dio 还没说是谁哈。然后总之就说了他们这个他们相遇的这个过程，就是有一天夏天的有一天早晨，他们就相遇了。本来他俩正在那后院这儿正玩着呢，然后突然听到什么声音，然后看一人，他们就开始了对话。底下这一段哈，然后他们就说 Hey yourself said Jim pleasantly， 啊，那个 Dio 这个小孩朝他们打招呼说 Hey， 然后那个 Jim 就他哥说也说你好吧，就回应一下。他说 I'm Charles Baker Harris。He said I can read。他说我可以读书。啊，应该他们是同龄差不多哈。然后当时这个开章 Chapter 1时，就是主人公还没上小学，应该是马上要开始上小学，是吧？他就是能读书，就觉得自己很厉害。
然后 so what 就是主人公说那又咋地，是吧 ？I just thought you'd like to know I can read. You got anything need reading? I can do it. How old are you? asked Jim. 4.5，是吧？Going on 7，然后说了一下 Dio 是7岁啊，所以是他们同龄的一个小孩。所以我们再画一下，我们回到人物关系这一块哈。那么 Dio 其实是他们的朋友哈。基本上这个出场人物就介绍差不多了哈。我们最后再看一下他名字叫什么，他的大名叫 Charles Baker Harris。基本上呢，说到这一块，这个 iPad 出现一点技术困难哈，但基本上画到这一块呢，就是所有的这个人物关系图，希望这个对大家的阅读能够有一定的帮助哈。如果喜欢的话呢，请在下方点赞1键3连，啊，然后喜欢的话，其实可以转发给朋友，也欢迎大家持续关注我的这个 B 站账号。之后我会专门挑一些就是比较有难度、有挑战的这些书籍跟大家去分享。最近其实正在看关于留学的一本书，非常好，打算之后分享给大家。然后之后可能会说一些关于师训的内容啊，就如果你正好是一个老师，然后想提高自己的讲课技巧的话，我打算做一些相关的内容。再捋一遍，上头 Simon Finch 是他们爷爷哈，然后他爹是 Atticus Finch， 一家子里边是彩色线里面住的这几个，一共住4个人，分别是他爹啊，主人公，然后 Jim， 还有这个 Calpurnia， 然后是他们这厨子。然后他爹呢，现在说了有一个比他小10岁的一个叔叔啊，叫 John Hale Finch。然后他们来了一个朋友，是吧？夏天的时候叫 Dio， 外号叫 Dio 哈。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为什么看小说经常比较容易看晕，大家在看的时候，就是他的每个人的名字，他都有他的大名和他的小名或者他的外号啊。经常一个人可能有3个不同的称呼，在书里换来换去，就比较容易晕啊。所以看书的第一步呢，一定是搞懂这个书里的人物关系。希望这些分享呢对大家是有点帮助的，有一些帮助哈。好了，咱们就先说这些吧，我们下期再见，peace out。